先拿到一辆车的，所以第一经济这边的兼容性可能会高一点。是的，这一边很意外啊，这两个队伍直接选择在这一带的防区直接肉点啊，维克雷直接是炸倒了洞洞啊。这个地方是在侧翼的，确实西部荒野比较好的一个资源点。看一下主视角吧，啊，那约翰尔应该差不多到这儿了。对的，啊，看一下主视角。哎呀，五七七这直接把 Steven 给击倒了，六幺这边是开车接过来，一个漂移。六幺有没有枪啊？五七七又是五七七。咱就是说，要不把右下角这个放到上面来吧？他不会落地四倍镜加迷你吧？不会吧？不会吧？从这个击倒的校工这样的一个二层楼的位置，这个投注还是蛮关键的。很期待小杨手里是把什么样的武器？S686刚才显现过了。9B选择绕一个底坡，但是这个过底性，我只能说两边打得非常耐心。而另外一侧17直接撞了排守人少的这一个木板房，速九先行被放倒，看一下正面的自己的队友能不能补进一个枪线。在侧翼马云龙，哦，十七兽。这是一个反打，对的，出了一枪暴击啊，命中头部。这波是圈比较靠中心的这个防区，啊，半山腰这个防区确实战斗非常的多，基本上是靠投注取得胜利。但是 Pyro 已经被支援过来了。哦，小北这颗雷非常精准，狮子在过来前顶的时候被雷给击倒。好，啊，又是一颗雷，全是靠投注，就这个地方扔雷那是比较有把握的，就蛮准的，真的是蛮准的。这波坦克也是摸过来了，我感觉十七应该也防了一手啊，有可能会被过来劝架。哎，防了一手。哦，坦克这边是 MC 的坦克被闪，但血量太低了啊。这波的话只能说十七的投注用的非常的好，这 Pyro 和十七是连续打了两盘啊。S12K 确实凶啊，听这个声音就有点吓人啊！小宇宙要赶紧的背后出枪，打了一个没子弹了。17，小宇宙打了两个，哦，只能看。剩下小杨，小杨手里主要是一把686，但686如果打单挑的话还可以啊。是的，好像知道 regret 的位置的，啊，这波出他犯错的几率比较小，对。哇，这跳窗直接给了一喷，应该是通过脚步声的预波预判。是的，这波打得非常的主动，这是一个盲找预瞄点开题了，利用人数的优势两把喷打补枪。哇，行二歪，这一波巨幅的双人组合，但只可惜啊，最后差一秒小宇宙就可以扶起来，可惜了，小宇宙也是折掉了，巨幅保了两人编制存活。哦了，降龙革命大金这个贴防区贴的距离太过于接近了，车距有点远吧，大金是一个人过来的，后面三个人全跑了，而且还被 SF 抢了一波，这不会认为这个防区没有人吧？因为 MCG 应该是之前没想什么枪吧，间距也太长了，我觉得作为职业战队来讲不会发生这样的失误吧。这后面三个人全部回车，就一丝想救大金的想法就没有，那种大车他们看到他们有辆蹦蹦啊，牛 happy 继续双踩。黄金屋那个位置的话他继续吃一点圈边的过点，对，他们是先踩到了枫叶坑，枫叶坑是刚好能看到这个洞口的，确认这个洞口没人，四个人直接过来啊，最后还是被打下来了。这敞篷吉普就是这样，这不带顶的就是很危险，不能不控呀，多拿一辆试一辆。是 MCG 哎呦，选择了一个不在圈里面的假车库。那 DDT 看到这波信息之后是怎么想的呢？我感觉想要打，感觉枪械压力并不是很多，直接贴过来，但已经倒了一个，另外一个车上的选手也是败血，但是这一波 super 度的一个输出效率很高，两枪头太准了，这一波就击倒效率很高了。王婆给个烟说不定还能扶近点位置， Cobra 一波对位，配合 I7 在这个防空洞正面打了起来。哎，露露这个机会找得漂亮，看一下另外美眉的话是再加一个后点位置， Harry 要顶到前点位置给一波正面的压力，速度应该是吃到了伤害，感觉要打个包。咦，这是燃烧瓶啊？对。哇 ，DDT 在这防区早就想好了，你攻过来，我直接点个燃烧瓶。哇，这波燃烧瓶立功了 ，MCG 直接掉了两个。是。另外这边牙皮先倒了之后，而且还是直接把守住这个门口 ，Cobra 想对枪。这里 Harry 是一丝血没掉，
除掉了洞里面的 Cobra， 跳晕秒点的，但这个时候反应过太多了，反应过来了，直接打车轮战。哦，先打倒了一个。Baby 这边还要换子弹，换子弹之后有个背身，再打一个露露啊！刚才好像是在换子弹啊，选择直接补人了。哎，露露小走位，哇，这个拜佛，贵贵露露穿了三个了，许生给了太多机会，给了露露太多输出的机会了。对，而且露露这个左右的身法确实秀到了。妹妹过来及时的回应了一波，打了一个，露露被击倒，底下的话只有露露一个人。许生这个时候想要过来支援的话也慢了，直接被补掉。听到这边打斗的声音 DT 直接选择转移了过来，想踩这个防空洞位置，而且这个圈形也给到了这一侧。那牛海比很早就对 SMS 有想法，这波应该是把战术给执行了。周品言想拔掉这个厕所位， T9 在里面已经踩了很久了，直接主动拉出来打，但是周品言最后一枪命中头部，直接把对方给带走，往右摆了一下准心，是的，刚好命中。DT 保持了一个四人满编，踩住了这个位置，那这样的话也会反卡左外角缺边的队伍。天路拉上来，两个人想要去进行一波收分。十七只剩下两个人。哦，小北被 XCG 也给盯上了，所以他没办法往上踩，不往上踩嘛，就架不到天路那边，怎么办呢？封一颗烟，看能不能给自己制造一些空间。现在只能看实际兽了，这个输出的位置非常劣势。实际兽上一周完成过一穿四天路的表现。对。哦，那这一波确实位置是跟上一周啊完全不一样。太被动了。嗯，没有什么好的掩体啊。对的。身位漏。主要是小北那个位置一直是被家庭在土路上面一直在架着，没办法过去支援。这场上的变数太多了。对。就小北踩不上这个坡。就圈边的一些点位信息，它在这个圈里面的海拔高度还是有的，界面就可以扩开。这是小北击倒了 Jacky， 但这一分是被 DT 的人给 K 掉了。是 Ninja 的一枪 M24， XLG 也想过来移，高兴这个坡是凭借着一颗烟。哇，这边也是高兴连打两个。嗯，这颗烟利用的非常好，但是李俊同一颗雷过来无人生还。对，还不合，如果被撞就太亏了呀。是的，现在 RBS 所要做的圈形给刀的情况下，尽可能去保住本场吃鸡的分数。对，合是比较合理的。对，牛皮仍然是利用烟雾弹啊去保存了自己的载具，四人满编，等我要做一波冲锋了。插一枪，插一枪，插一枪，插一枪。后续跟枪没跟上。嗯，选择直接强行贴吗？哦，不要把防，直接贴过来。打了一枪头了，已经。此时队内语音应该会说爆了一枪头。选择利用投掷物先把这个出入口的位置给堵死，看一下能不能造成一个击倒削弱对方的一个血量。这个要小心二楼的那个窗户，攻进去的时候要小心二楼窗户，那个窗口是非常致命的。对的，但是这一波的一个进攻要再等。而这个情况跟上周周决的最后一场比赛很像啊，也是天路 New IP RBS。 三现在一点点的渗透进去，想要快速的清理掉这一个点位其实也比较难，对方也采用了一波双架，已经摸过来了。哇，这波 Monster 兽爷今天撞得非常顶，这个是右侧身打左侧身。十二月的一颗雷又是把幻神给击倒，在飞车后面这位置也锁定一个燃烧瓶直接补掉。现在 New Happy 只剩下了最后一个选手明明，那这样的话天路就会全力去防守背后防空洞的 DT。 明明先打了一个 Monster， 原点有枪线干扰，这个位置的话感觉要封个侧身烟才能强行打来一颗雷，好像是在门口的一个位置，这颗雷有没有效果？守卫这边补掉，哎，一卑鄙差一丝血被击倒。而林斯确实可以在这个防区里面多投资一点，他多投资一点绝对没问题。母亲再来一颗雷，把一卑鄙直接给击倒。母亲在证明自己。RPS 封了一颗烟之后想救。是的，这个圈来了下来的话，天路和 DT 那边要分出个胜负了。而另外一侧在这个殿堂的位置，两边也是看一下会不会快速解决战斗。明明选车吗？看一下，感觉胎是被修了。Simo CC 被骄阳给击倒。现场已经传出倒一个的捷报，来让 Fujimori 失去这个可靠的掩体。哇，这应该是骄阳和萨萨的枪剑配合，是把Ninja给放下来。是的。在术后两个燃烧瓶过去，福瑞金波的接到效率很高，但自己也吃到了燃烧瓶的伤害，
最后天路是打赢了这一波的团战，还可以保一个满编吗？关键看人能不能救得起来。想到有没有可能会有人从前面绕过来，那明明的位置被点出来，燃烧瓶还有两颗，这个确实是直接生效的，燃烧瓶把明明给带走。是的，我们现在看到2014，两个，他们都拉外面那边呗，打一个，这边厕所一个毒了。边上两个，你打在哪儿的？打厕所的。厕所是吧？哎，我想。烟进了，那时候没救人。打一个，烟里打一个。给人救起来啊，蛮小心点。啊，没救。没救是吧？死了，你们回。你们可以从这边直接顶，没车了吗？没有。我们再走又被顶了。我们要走的话，应该也从围墙外面走。是。哦，这边是阿毛啊。阿毛也是栓居哥。直接被补掉了，4-3。开始动了，天路马上要吃蓝圈了啊！位置完全是被锁定了。小龙三被进入 AUG 的出枪，直接把小童给击倒。嗯，接下来其他两个人，天路应该是伏地的一个状态。是的，没有出现上一把的这种失误啊，这把的处理很稳健。好的，那这样的话，可以提前恭喜一下2014了，拿下本局比赛胜利，恭喜。